we can see you coming down the ladder now. Okay, I just checked getting back up to that first step, but it hasn't collapsed too far, but it's adequate to get back up. 命中注定的天选，薪火相传的渊源，末世之中的计划，科技笼罩了千年，就像守护着地球的卫星，背着责任一直往前飞行，最后留下一个背影，因为结局我会化成灰烬。面对未知时刻背靠背，战斗的准备要最到位，把失败成功对掉对，自己狠心就不会倒退。即使在黑夜里也要追，梦有光那一定会亮我懂心中值得睡觉，流下汗水上扬嘴角，保留人间稀缺的美好。尽管高浪的水也带白银白色的头发，崇高的目标来自别人指引的优雅，不一定能够带来光明，天选不一定只是能够无情，未知的恐惧来自天空，成为希望从不愿服从的命，终于醒悟在长大以后，所有人共同面对宇宙，渴望人类和平的小孩，祈求正义能够归来。每天过的是生活热，口吃在乱世之中活着，不愿意让这岁月蹉跎，从不畏惧困难，从不害怕挫折，有他都要面对，已经没时间流泪，直到结局的时候，也从没想过会后悔，从来都不会去违背天选的规则，运气和勇气一直在配合，不去想会吃多少的亏，让自己后悔才是最大的罪过，让我拯救世界这是天意，难为的使命无数陷阱，开启鹰眼我要开始飞行，可这时代无处不在的危险，但它不一定能够带来光明，天选不一定只是能够无情，未知的恐惧来自天空，成为希望从不愿服从天命，终于醒悟在长大以后，所有人共同面对宇宙，渴望人类和平的小孩，祈求正义能够归来。Although the surface appears to be very, very fine grained, it's with it almost like a powder. Down there, it's very fine. I'm gonna step off the limit. It's one small step for man.